小当当越拍大腿，半单皮儿。好了，这个菜以后就诞生了。朋友们，大家好，今天呢，我们做的是江苏名菜，叫万三蹄儿。来，用心做好菜，吃出健康来。首先看一下啊，这个这是猪蹄膀啊，现在呢我们把它烤一下，烤成黑色。来，朋友们看一下啊，这个肘子烤黑这个，泡上热水泡一分钟就行啊，然后呢就这样一蹭就出来了，挂白的焦黄的挺好啊。然后呢必须要打焯，打水焯呢就是把这个移味啊和这个燎毛子味啊给它去一下，这样。来，朋友们咱看一下啊，把火点着，现在呢把这个锅里呢加入白醋，不要多，好，这就可以开锅煮上10分钟啊就可以。朋友们边干活，我给大家伙讲一下这个历史史话啊，也就是一点点真的，剩下都是假的啊。这个是明初的时候啊，朱元璋啊当了皇上啊，然后呢全国呀都避讳这个说朱字，那要说朱字呢对于皇上不尊重不行，是吧。就这么一天啊，朱元璋呢到了沈曼三家啊，沈曼三呢是当地啊一个最大的一个大财主，非常有钱啊。这个朱元璋就想啊设个计啊，让他说朱字，把他的万贯家财都给他充公了。这样的话呢，沈曼三就给做了这么个菜啊，今天那么菜就吃上了。吃上朱元璋就说了，这个怎么吃呢，这个沈曼三脑瓜非常聪明啊，用刀不行，别找茬，就把这个骨头啊，后腿里面两块骨头给那个小块的骨头抽出来，用骨头把这个肉切开，说明这个菜啊非常嫩啊。然后呢这个朱元璋一看这家伙滴水不漏啊，又问这个菜叫什么名。沈万三一拍大腿，万三蹄儿。好了，这个菜以后就诞生了。现在呢我们这个焯呢前后有10分钟了啊，捞出呢把这个肘子呢用凉水洗一下，洗一下的目的呢哈、啊、就是去下一味儿，然后呢再用那个竹签再扎一扎这个皮，上面呢再上一下色。来，朋友们看一下啊，这么扎一下，晚上抹这个老抽的时候啊，要求这个主料不能太凉了啊，多少有点烫手的意思啊，这个呢上色就好上。现在呢我们准备叫个啥看一下啊，我这个锅盖是这样放，炸至上色，再动菜翻勺啊，翻一下个，现在这个颜色呢刚要上色啊，淡红色，别往前容易崩。来，朋友们咱看一下啊，这样过来，朋友们看一下啊，这个颜色就好了，能不能看出来颜色？金黄色啊，金黄色。现在呢翻个个啊，再炸下一个面，哎，把颜色呢给它炸到大红色啊，叫大红色，比咱们刚才看的颜色再红一些，效果才好。就是这颜色上来了，看看，哎，再看看这面，金红色，哎，哎呀，好神奇。来，这位再看，哎，必须炸到这个颜色，然后呢，放在凉水泡一下。来，朋友们看一下啊，把这些小料拿过来，这是草果，拍一下，拍一下，把这个籽儿扒出来，不要籽儿，籽儿呢发紫啊，哎，这籽儿就不要了，皮儿啊，皮是好东西啊。现在呢，
要把它放到碗里，加上温水。来，朋友们看一下啊，就是洗一下，连泡一下，一会儿呢能一炸啊，下锅高温一炸，它这个味儿就上来了。好了，朋友们啊，看好，放到这儿，加入三个蔗糖，这样炒化就可以啊。炒成什么颜色呢？就是说淡红色就可以啊，色不要过深。你真给炒成鸡血色了，一瞬间没掌握好啊，就不熟了啊。好，现在你们离开点，离开点啊。好了，加入热水，这是开水。现在呢，再把这个葱姜调料子捞出来，用这个袋儿给它装上。哎，朋友们看一下啊，把这个苏打，这是两片啊，放到里面，这是个整肘啊，就长这么大一块，然后它剁下来了啊，这个骨头，然后它砍下来了。现在呢，再把它包成形啊，这样呢，以免呢下锅熟好了往出拿，拿不出来了啊，一拿出散花了啊，很正常的事儿。但咱们先给它考虑到啊，拿个布给它包好。现在呢，汤也开了，我们准备呢调一下汤，二合一酱油，老抽，砂糖啊，半两，一两，一两半。这里面呢可以放啥呢？可以放这个鸡精啊，叫酒煮油鲜那种啊，不怕煮。哎，这个颜色。现在呢，先把这个料包捞出来，看一下料包啊，放到边上啊，然后呢，把这汤装进去。来，朋友们看一下啊，这些黄酒都加里面。再加入盐，这些。等这个汤剩三分之一了，哎，这味儿就上来了，现在就开上来了，让它冒大泡啊，叫莲花开啊，转一圈都是泡，莲花开。最后呢，再给它调到最小的火啊，最小的火。看一下啊，始终这么大小火。来，朋友们，咱看一下，这个肘子呢是2小时45分钟。再看一下这个汤啊，还有一半。朋友们看一下啊，这样就是正式出锅了啊，顶上也不用放葱花，也不用放香菜，不用点缀啊，里头呢要多放一点汤汁儿。好，这样就正好。来，朋友们往前来看一下啊，看用筷子啊，这么一汤就开了啊。哎，肉非常烂了，看看，你就看这骨头啊，一拿就下来了，放这吧。咱们现在看一下这肉，这个肉呢，你现在要是马上就吃，只能是酥烂，要说味儿啊没有入得太好啊。如果在这种情况下，我们在这个汁儿里再泡上4个小时，然后再热一下再吃，味儿能比现在的还要好啊。这个呢是2小时45分钟。来，蘸下汁儿，咱们尝一尝。口味儿、料香味儿都非常不错。这个料香味儿呢不要很大，但能突出料香味儿。你比如说我们做过扒肘子啊，东坡肘子，还有其他的做法啊，这个肘子都不突出这个料香味儿，这个要突出料香味儿。这料香味儿呢还不允许过大啊，咱们自己掌握就可以了。好了，今天就说到这里，
有什么需要呢，在我最新视频下方留言，谢谢诸位观看。